因为咱所有参加办单位，非常非常大量的帮衬，来标志着咱这一次跨国人才咱的加大团结。也感谢咱的政府陈董事长，也给咱协助，促进咱的加大人才，会当非常非常的信赖，也嘛非常非常的来圆满来支持咱今仔日加大。掌声欢迎李军、白秀芳姐。各位，你的团长，感谢各位。